接种新冠疫苗前后饮食起居一定要注意以下五点。一、打疫苗前后几天应该早点睡，避免熬夜。疫苗接种之后睡眠不足会显著地降低疫苗的保护效果。二、接种之后两三天内可以暂时停止剧烈运动，但是可以保持一定量的有氧运动。三、好好吃三餐饭。通过疫苗激发免疫反应，产生足够的抗体，需要多种营养素来配合，其中蛋白质最为重要。抗体本身就是用蛋白质来制造的，细胞因子、补体等也是蛋白质。另外，像 B 族维生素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则起到了辅助的作用。四、接种后的两三天之内不要吃海鲜和其他有过敏风险的食物，以免可能会出现暂时性的过敏反应。五、限制可能升高炎症反应的食物，像煎炸熏烤的食物、加工红肉、过量甜食等，在接种后的三四天之内最好不要吃。